我觉得很奇怪，这么大的一个案子哦，陈玉珍提的吧？陈玉珍委员提的，他说没有，其实不是我提的，是正副议长联谊会叫我提的。那我们这边我们议员了我们4个议员呢我们怎么都不知道？真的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新北才知道，这是事实。这里有新北的议员，有台北市的议员。抽一下你们。对，然后嘉凯现场打给蒋议长。不是我说的不是议长啊。陈玉珍说，我只是提案，因为我马上就不是立委，我要去选金门县长，所以我来提。那党主席应该知道，郑立文说我也不知道哦。那党的秘书长李强说我也不知道啊。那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不是，那为什么不撤案？对，这案子从哪里出来的？如果都不知道，然后也不是我也没有要用，那为什么不撤案？撤案就没事了啊。对，所以我就讲，这是罗生门，你知道吗？既然是罗生门，还一定要推，还非推不可。照理说，正副议长联谊会应该出来发表个声明。对，没错，我们陈玉珍委员说的就是我。你没有啊？没人跟他搭吧？现在这个案子谁敢扛啊？变烫手山芋，你知道吗？就一定要过。为什么要过？谁推的？谁丢出来的？到处推，都快推一圈，再玩大风吹，是不是？吹到谁站起来，然后再丢出去，再抢个位置坐。你不觉得这变得儿戏吗？当中华民国最高的民意机关立法院变成在玩大风吹，各位这个法案还能执行吗？不踢皮球。